近日，中国正在新建的万吨新型海警船"海警2901"船，据报已经下水。消息称，"海警2901"船最快将于明年春天加入我海警编队，成为我国在东海和南海维护海洋权益的重要工具。有报道注意到，今年中国军队军事演训场次与密集程度都创近年纪录，而一系列海空演训也将帮助海军挺进远海。人民网发布了一张在上海江南造船厂拍摄的清晰照片，显示我国第一艘排水量突破10000吨的海警船“海警2901”船已经下水，并完成了涂装工作。据悉，“海警2901”船的满载排水量达1.2万吨，航速达25节。该船装备有76毫米速射舰炮、2门副炮以及2挺高射机枪，不论是续航力、耐冲撞性能、适航性、速度各方面，都对周边国家海上执法船具备较大优势。而从2901编号头一个数字2可以看出，该船在未来将隶属于海警东海分局，有机会巡航钓鱼岛。近年来，我国越来越重视海洋执法力量的发展。去年7月，海警局成立，结束长期多部门海上执法难以统一协调的局面，同时装备也在快速更新。江南造船厂总工程师胡可义就曾透露，该公司在2012年12月接到了2艘10000吨排水量的海监船订单。目前，日本海上保安厅所拥有的世界上最大的巡视船夫岛级巡视船排水量达到7175吨，而将在年底交付的海警2901船吨位将超过夫岛号，成为世界第一。日本一些军事评论家更是将海警2901船称为怪兽。海军军事学术研究所研究员曹卫东分析表示，目前中国周边海域维权执法难度在增加，而不少国家的海上执法船加装了轻型武器，并且执法船只吨位大，因此建设大吨位海警执法船能改变在执法过程中装备处于劣势的局面。特别是日本这样的吨位大，船的这个质量好，还有这个武器，那么中国的海警船在钓鱼岛方向遇到日本的海警船的时候，你的装备就可能处于一种劣势，这样的话呢就不利于执法，特别是如果发生这种冲撞的话呢，那你就吃亏更大。那么如果我们建造更多的执法船，特别是大吨位的执法船，一个有利于我们的海警到就是远一点的海域，再有一个呢就是加装一些轻武器之后呢，有利于在执法的过程中，无论是对海盗啊或者违法的人员进行这种威胁或者是威慑啊，就是包括他们警告，这都是有好处的。从这组军迷拍摄的照片中还能看到，江南造船厂还在同时建造一艘071型船坞登陆舰、一艘054A型导弹护卫舰以及一艘815G型电子侦察船。其中071型船坞登陆舰据分析应该是该级第四艘，071型两栖登陆舰是中国首次建造的万吨级作战舰艇。目前已经服役的三艘071级船坞登陆舰分别是998昆仑山号、999井冈山号、989长白山号。071型船坞登陆舰可作为登陆艇的母舰，用以运送士兵、步兵战车、主战坦克等展开登陆作战，也可搭载两栖车辆，具备大型直升机起降甲板及操作设施，因此该舰的建造使海军的两栖舰船实力有了质的提升。2014年即将画上句号，这一年来中国军队围绕能打仗打胜仗这一强军目标不断加强军事演训，最大规模、首次、实战化程度高等字眼屡见报端，演训场次与密集程度都创近年纪录。一系列海空演训助中国海军挺进远海。日前，南海某海域一场新列装舰艇海上武器考核正在进行，编队遭潜艇袭扰，指挥员迅速指挥各舰调整航向航速，搜索目标参数。右舷军队准备，发射！水下危机刚刚化解，空中警报再次响起，编队展开对空反击阵型，航行一路考验不断，实战化的训练环境和复杂海况不断检验新舰艇应对突发情况的能力。新型舰艇内装一开始我们就打破了以往机装训练的惯性思维，直接由真实的战场环境、复杂的海况条件和持续高强度对抗演练锻炼部队。有评论称，中国海军越来越善于把远海大洋作为主要练兵场，三大舰队赴西太训练已经成为常态化。中国军队频频亮剑，不仅彰显了解放军强军的决心和信心，更是表现出维护国家安全和主权的意志与实力。海军军事学术研究所研究员曹卫东分析认为，中国的军事演习及远洋练兵只是相对于过去有所增加，但相对于一些军事大国，中国的军演实质数量并不算多。要看到我们要和周边的国家相比，我们要和美军和日军的这种频率相比呢，我们的军事演习的数量并不很多。但是呢，我们之所以就是说给别人一个印象数量增加了，是跟自己跟自就是自己跟过去比，
所以我们的数量增加了。再一个呢，就是说大家可能认为演习的规模是不是也大了，实际上不是的，它是走向了远海。此前有俄罗斯媒体报道称，中国或将购买俄罗斯的 S-400 导弹。美国防务新闻近日声称，如果把 S-400 导弹部署在山东省，就可以覆盖钓鱼岛上空，这会令中国应对东亚地区局部冲突的潜力得到提升。不过，中国兵工学会主办的《兵器知识》杂志称，俄军严重夸大 S-400 导弹先进性，中方不应过度吹捧。S-400 的制造商是俄罗斯国有控股的金刚石安泰公司，该公司今年参加了珠海航展，特意在展台上摆放了完整的 S-400 防空体系。兵器知识在珠海航展发出的文章称，从金刚石安泰公司发布的宣传资料看， S-400 最吸引人们眼球的地方有三处。一是配备的射程达4000米以上的40N6 导弹，号称当今地空导弹射程之最；二是配备具有定向爆破杀伤能力的 9M9612 中近程导弹；三是抗干扰性能强，尤其是配备抗隐身能力强的米波雷达。不过从俄罗斯披露出来的资料和此次珠海航展披露展示的 S-400 模型来看，S-400 规划中的一些关键设备，最主要的如 40N6 导弹及 9M9612 系列中近程反导导弹等，至今并未装备到现役中。因此可以说，现役的 S-400 只能算是 S-300 PMU-2 的深度改进型，所以中国军民有必要破除甚嚣尘上的 S-400 迷信。实际上，近期中美军事合作的进展也受到关注。美国防务新闻周刊网站以中美航天关系迈出小而重要的一步为题发表文章称，中国首次请求美国直接通过军事交往分享空间态势感知信息。美国空军航天司令部一般通过同步汇总消息与业界和其他国家分享这一信息。同步汇总消息基本上是简短报告，告知卫星公司美国空军预测他们的卫星将有接近另一个在轨物体的危险。这么做的目的是使这些公司有足够的时间将他们的卫星改道，以避开另一枚卫星或太空垃圾。美国空军目前与世界绝大多数的政府和业内公司直接分享该信息，但有两个明显的例外，俄罗斯和中国。对俄罗斯和对中国的相关同步汇总消息必须先从空军航天司令部传输到美国国务院，然后传送到美国国务院在中俄的对应部门，最后发至中国或俄罗斯的卫星公司。因为俄美在冷战期间保持了沟通渠道的畅通，美国的情报专家知道俄罗斯的卫星系统是如何被送入轨道和运行的，而美中在航天问题上可能不存在这种情况。美国安全世界基金会技术顾问布莱恩·威登称，中国正在全面发展航天技术，打通沟通渠道和一定程度的了解可以防止事态失控升级。美国蒂尔集团公司航天问题分析家马尔科·卡塞雷斯就认为，同步汇总消息政策的改变对双方来说是双赢。美国空军航天司令部司令约翰·海腾指出，这可能是中国朝着加入国际航天准则迈出虽小但具有重大意义的一步。这个首先呢，就是表明了中国在航天领域的一个透明度在不断的提升，然后因要是和对方进行信息共享的话，那么首先也要通报一些有关于航天器或者是卫星的一些敏感信息。那第二个呢，实际上也就是规范化，所以呢和他进行合作的话，可以更好的提供这方面的一些太空的一些技术信息，那么让在轨的这些卫星呢更好的进行运行。那除了中俄两国，美国空军可以与全世界绝大多数政府和业内的公司分享信息，此次中国首次要求美军分享太空信息，对于两国太空合作有什么样的意义呢？实际上自2007年中国试验反卫星武器以后，美国包括它的一些盟国，比如日本、澳大利亚，就指责中国啊，因为研制反卫星武器造成了所谓很多的太空垃圾啊，这是一些无端的指责。因为我们知道美国长期以来在太空技术方面是对中国抱有一个很大的敌意，并把中国排斥在外的啊，甚至于对中国的敌意比对俄罗斯还要大。在这个比如说反卫星武器试验之后，他对中国也有一个横加指责啊，种种这些迫使中国发展啊自己的一些计划，比如说载人航天计划，比如说自己的空间站计划等等。我觉得中国此次主动向美国提出这个建议，有两方面的好处。因为美国是世界上具有一个完备的太空监测能力的国家，它有各种的探测设备，对太空中的一些飞行器甚至于包括所谓太空垃圾进行一个监测，它是有完整的能力和完整的这个监测数据的。如果中国的提议得到美国正面的回应的话，那么今后有助于两国在太空方面进行一个合作和发展，对中国的太空事业的发展也是有利的，因为我们可以获得很多的数据。如果美国拒绝中国的提议的话，那么对不起，美国今后也无权指责中国发展自己的太空能力，包括反卫星武器，包括中国的各种的太空计划，它都是没权指责和干涉的。
因为他不愿意和中国合作。好的，感谢秦振先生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